只要有阳光，就会有源源不绝的动力。在太空，卫星撑起了光帆，安静地在天际航行。福尔摩沙二号卫星是台湾观察世界的眼睛，以光电板转化太阳能作为动力，每日绕行地球14圈，经过台湾上空2次，它能够拍摄长宽各24公里，解析度达2公尺的影像。